哪个更甜？白的更甜，红的会更香，但是红的香它会带点酸，白的话吃起来只有0.005分酸。可别说了，从来没吃过这么软的芭乐。你试下我们家芭乐，我们家芭乐收到货几乎就是，你看，你看，对，收到货哈，大一箱里面有1半多都已经软了，然后有个别的放个1天2天就可以直接吃，就像我这样子。拍白的宝贝儿，我个人觉得白的好吃，拍白的好吃。昨天中奖的记得要去填地址啊，不然会退回去的啊。你看看，全部可以给你们送酸梅粉。籽多吗？芭乐都有籽的宝贝儿，籽是可以吃，可以不吃，可以嚼，可以直接咽的。芭乐都有籽，它没有公摊面积，全部整个吃。我真的可喜欢吃白心的，姐妹们，你们一定要试下白心，白心真的会好吃。它的味道就是那种，